轻薄小贼。什么呀，你真想跟我这个小贼在这儿待一辈子？我乃秦家荣光，看到你这废物自然得指点一二了。可恶，人跑得快，衣服跑得更快，连个念想都不留给我。你这骂谁啊？我在骂你。与其做内宅夫人，还不如做一对行侠仗义的江湖野鸳鸯。你在河灯上许了什么愿望？哟，忙着放灯忘了。什么忙？笨。陆平，你想做什么，我都会陪着你。就算夜晚再黑，有星星，有人陪，路总是会好走一些。你不是没有人爱，是生是死，是对是错，我都会陪着你。待朝冷平息之后，我们去一个山明水秀的地方，去过普通人的生活。那不是你一直以来的愿望吗？站在前方，是谁倒映在你眼里，故作淡然然如细雨，当瞳孔的湖底。